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性相近，习相远。我们本来跟自性很亲近的，因为习性，所以慢慢就变疏远了。这个问题出在哪里？是因为当我们的习性逐渐脱离我们的本性，就会被忧疑性、暗惰性拉走，想靠那股悬浮的力量把它拉回来，往自己内里的自信清净是不容易的。参公案的这个参，最重要的就是让你直截了当，单刀直入，让你能够见性，直接回到自性的心地。习性就像河水往外奔流，往下奔流，从不歇止。参就是要让我们可以逆流向上，回到我们本来自信真如的宝地。参就是要让我们亲近自信、本性、见性，不要再被爱染声色的习性拉走。切记随他去，守住本性、自性，随时逆流返回自性的宝地，随时见到我们的自性。参，让我们有是逆流归家，还是悬浮向上等诸多层次的反思。就如水里面有荷叶，有莲花，而认知随着我们的习性转变，参就是要回归自性，从本性心地来思考，从自性的原点思考，就会产生不同的见解。一，看到了荷叶，没见到莲花，所以这是荷叶。二，看到了荷叶，知道未来一定有莲花，所以就像智门禅师说，是莲花。三，不管是莲花或荷叶，没有水就是不能生长，所以说莲花荷叶是水生。莲花荷叶是水生，即是参公案。但是这些纵然到第三种的认知，都还是因教育固有的知识而有的认知。若是本性、见性的觉解，则有所不同的。参就是要我们以逆向、悬浮向上的思维，发现新的见解。参就是要我们直接面对内在的主人翁，所以我们也可以用回观反照，在一公尺处立个点，然后就这个点参，我是谁？也可以直接坐下来结三昧印时，就直接参我是谁。我是谁？我是谁？如是
越参越亲，越参越亲，越与性相近，习性就会逐渐离我们越来越远。反之，我们跟习性越靠越近，主人翁就会跟我们越来越疏远。若能越参越亲，越参越亲，我是谁？我是谁？我是谁？越参越亲，越参越亲，有一天就会亲见自己的主人翁。参要让我们亲近自己的主人翁。我是谁？我是谁？我是谁？越参越亲，越亲越参，就是要找回我们那位失落许久的无畏真人，发现自己真正的主人翁，就能见性，就能与诸佛菩萨同一鼻孔出气。参同气，气又是什么？就是气入。气入什么呢？平常我们跟主人翁的距离是有点远的，因为主人翁在与不在是很容易辨别的。主人翁在的时候，我们的知见是很清晰透彻的，是周遍涵容，无所不包，无所不容，是山藏海纳的。若是我们的主人翁不在，就会自寻烦恼，事事都会比较有障碍，会经常落入忧疑暗惰而不安稳。我们可以用心照看自己一天24小时生活在哪一个境界的时候比较多。生活在没有主人翁的时候叫客尘，以客人当主人，就会生发诸多的客尘烦恼，就会被困在那5间美丽的大房子里。禅具有3种功能：医学功能、艺术功能及到这里入的功能。参公案是要我们直截了当契入开悟，悟即是道。参公案当然也有医学功能和艺术功能，但参公案比较偏向道，到这里入又比较偏向于悟。悟的过程就是参，参悟，悟等同气。所谓参即亲，气即邻，同即取。参越参越亲，气越气越近邻，水到渠成。越参越亲，但我们还是不记得主人翁，只是越加亲而已。所谓
远亲不如近邻，气即灵。先气入，成为邻居，有一天就会发现原来是一家人。餐同气，越餐越亲，越气越灵，所以餐即亲，是餐我们自己的主人翁。气即灵，是气入当谁的邻居呢？餐是逆向思考，是逆水流，是悬浮向上，而非顺水流。顺水流则随波逐流，随习性流转。气则气入般若智慧海，气入真如战身秘密藏，当如来的好邻居。参即亲，气即灵，远亲近邻，近邻远亲，亲就是邻，邻就是亲。只是若我们的境界还没到，那么远亲就不如近邻。气入般若智慧海，般若智慧海即是法性遍满一切处。